Hello，大家好，我是大漠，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继续来分享一下关键周五在这一天行情应该如何去走，包括可以看到大漠近期视频都是给大家去讲的非常明确。近期很多人在此进行爆仓，也有很多人在此亏损离场。那当下行情我们是属于在一个伺机而动的人。昨天晚间讲以太币视频的时候，我是给大家去明确讲到过。关于以太币下方我们在会员频道当中给到挂单的一个位置3830，昨天以太币是跌到了3822，去浮亏8个点过后，目前都是属于在一个上涨的节奏。那当下行情会不会持续给到上方过后再次承压下行？今天我们在视频当中会再次给大家进行强调。而且近期整个行情属于在一个做回调的周期，那么回调周期当中来讲的话，下方并没有企稳。当然你要在这一个位置去博弈做多，一定要做一个耐心的等待。往往每次给大家去讲耐心等待，大家都不能去理解，哪怕是以太币去跌破4000过后，我们都没有去盲目的去参与做多，反而是去找到大级别周期重要的支撑位，在这一带我们才能去博弈多头。因为当下行情属于在一个日内的空头趋势，在空头趋势没有去走完也没有去结束的时候，我们在做多无疑就是逆势操作。那么在逆势操作的过程当中，肯定是要找到强支撑才能去达到盈利的一个状况。在讲今天这个视频之前，还是希望大家能够先赞后看，财富不断。视频下方有大漠私信链接以及到大漠公开频道，每日都会以图文的方式给到大家进行分享。我们可以看到昨天在这期视频当中给大家去讲过关于山寨以及主流币下方接多的位置，那今天我就不再去强调，包括有质疑的粉丝也可以去关注这期视频，我是否给大家去讲过3830的一个接多位，而且接多的理由也是在视频当中给到大家讲到。我们可以看到近期比特币的一个资费当中仍然属于在一个正资费，没有去达到一个负资费的状况，但每一次它来到负资费的时候都是给到非常不错的一个底部信号。那近期行情可能还会持续保持一个阴跌的状况，所以在此还是情愿去做我们的一个高位空单。来看到近期以太币的话，可以很明显看到在这一波行情进行下跌的同时，在我们昨天开始出现一个正资费。那目前行情是否已经开始企稳，我们在下方还是要做一个待定。近期以太币跌破下方4000以后，本身是属于在一个相对廉价的筹码，但是未来我们想要再次去博弈上涨的利润，可能我们就需要去关注在廉价筹码中更廉价的一个地方，所以在此按兵不动，等待它给到我们相对较强支撑位，我们再次进行博弈。来看到近期山寨指数仍然是保持在67，而且我们看到比特币一周的一个清算，能够看到下方跌到了108500，也是有将近1.92亿的一个多头累积。但是我们关注每一次接下来上涨空头的一个累积区，就是我们前方重要的一个阻力位11万，以及到我们112300或者114000、116500这几个位置是我们需要去着重关注。那看到近期的一个以太币的一个一周累计清算，为什么要给大家去看到一周的？因为日线级别上累计清算它并不是在前方有强的一个阻力位，但是在周线级别当中，我们可以看出这一波上方4030已经成为12.6亿的一个空头累计清算，那在这一个位置是3955有2.44亿。接下来行情以太币没有去突破3955这个位置，大概率还会去做一个向下回撤，突破过后我们就关注4000这一个整数关口，这一带有将近12个亿的一个空头累积，只要没有去获取上方空头流动性过后，行情还会在这个位置增加空头的一个筹码。所以每一次咱们看到清算地图上方空头的一个强度来讲话，都是我们接下来需要去关注在这一波行情当中的一个上方阻力位。那看到近期的一个比特币 ETF 在昨日出现一个净流出的状况，以太币就不用去讲，持续的保持近4天的一个净流出。今天是我们的一个周五，周五行情会不会持续再次的净流出，我们再对今天的行情做一个确认。看到近期贪婪恐惧指数也是出现了29，达到一个恐惧的状况，还没有去达到极度恐惧，所以在市场没有去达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反而并不是我们抄底的机会，
可能这个位置会出现阶段性的反弹，但是我们等到它去给到极度恐惧的时候，反而往往是我们接下来需要去考虑抄底的机会。包括之前给到熊市的时候，都是给到相对低点过后再次去迎来一波反弹。那现在整个行情并没有去走出一个熊市，可以看到下方首次出现绿色的一个恐惧状况，那持续的保持多个绿色。首先我们还是去关注一下近期比特币的一个日线结构，日线结构能够看到行情持续的保持下跌，在这一带并没有任何的一个延续，而且从我们之前行情有多头迹象的时候，我是在这个位置视频当中公开频道当中也是给大家明确强调过，这一带是有明显的一个压制，肯定会做一个回调，用的词语就是一个肯定的节奏。那现在整个的一个比特币趋势来看到，行情跌破了 MA120 均线，也就是再次回到我们箱体震荡。那近期我们只需要去关注，首先来到箱体顶部，也就是在111700这一个位置，还会不会去做一个承压，继续走下行的节奏。而且下方107000这个低点肯定不是我们这一波的低点，行情可能会去给到下方，以及到我们箱体的一个底部98000这个位置。近期我们可以关注，在整个的一个下方的一个拓展区，行情来到上方0.618承压下行过后反弹到0.32，继续选择承压下行。那这一波下跌结构已经再次去走出来。同样看到，如果我们想要在这一波行情去参与做多或者接多的位置，大概率我们就要去看到箱体的底部1.618到我们200这区间，这个位置才会是我们真正去考虑接多的位置。之前给大家讲到过105000这个位置是有短线的支撑，那来到这一带我们是可以去做比特币日内的一个博弈。近期整个的一个比特币趋势没有去发生改变之前，我们还是去延续空头趋势，包括可以看到在这一波行情当中下跌突破了我们下方的一个0.618，当0.618反弹，也就是再次来到111300上方没有去突破之前，这个位置可能还会去走一个向下的回调。所以在此日线级别当中，我们就关注一下这一根 K 线，也就是大量下跌的日线 K 线中轴这个位置会不会有继续承压下行的表现。何况上方箱体的顶部这个位置本身是有一带的压力。那近期我们回到4小时的节奏，4小时今天我是中这一根 K 线去做了一个回撤点，如果接下来4小时有进行明确的反弹，来到上方也就是106000这个位置会不会有继续的延续，并且现在关注行情它并没有去突破109000这个位置，那这一带行情当中可能在这个位置它会承压下行，也可能会来到这一带才会选择承压下行。所以近期我们先不去盲目的抄底，也不去盲目的做空，行情给到什么样的机会我们就做什么样的订单。如果这一带没有去给到任何的机会，那我们在这一带就放弃交易，把自己的本金放在自己的包里，然后等到行情给到我们扣许过后，我们再次去做一个参考。现在没有去走出一个想要的结构，在此开单无疑就是亏掉自己的本金，所以在此都不建议大家进行操作。那我们切到15分钟，15分钟我们平时看单都会去考虑到15分钟这个位置是否有背离去出现，包括昨天大漠在视频当中给大家去讲到过，行情一旦出现背离过后，我们就可以去尝试低多的节奏。但是这一个位置当中15分钟 MACD、RSI、KDJ 这一带它都没有出现明显的背离，都是属于在一个顺势进行上涨。那现在我们需要去关注上涨的来到什么样位置它有一个向下回撤点。那首先还是去看到这一个位置 MA120 均线，这一带本身是我们需要去关注多空的一个分界点，当突破过后有回踩，我们继续可以追，当没有去突破来到这一带，我们继续去做一个看跌的延续。来看到近期的一个 EMA 15分钟，EMA 15分钟均线能够看到，在我们之前行情给到每一次上涨都是来到通道线进行回撤，包括给到向下插针进行突破到113800这一个位置，同样是有4倍的通道，在此明显的承压下行。而且近期行情都没有去反弹到1倍通道，这个趋势都是给到不断的向下测试，也就这一波行情它还没有走完，可能还会进行一个空头的延续，这是我们需要去关注的点位。看到1小时整个节奏当中，1小时这一波要进行上涨，那首先我们就要关注
行情1小时什么时候会站上 0.618？ 之前给到 0.618 这个位置是给到多次的支撑，包括给到下方 0.68 过后去反弹到113890这附近。那在此行情也是多次的在这个位置走一个盘整，结果继续去往下行的结构。那目前可以看到，当1小时这个阴 K 去跌破过后，现在整个行情来到109650，都已经开始出现上涨乏力的迹象。那在这个位置是否可以进场博弈？而且从这一根 K 线当中，我们看到目前行情首次的下跌反弹的高点是这一根上影线。那这个上影线它没有去突破之前，行情继续去保持看跌。所以近期行情哪怕是在这个位置出现一个明显的看涨吞没，但是整体日内趋势属于在一个下跌趋势。看涨吞没，我们要看到前方 N 型高点被去突破过后，那么我们才会去考虑做多的点位。但是每一次上涨都是属于在一个均线的空头排列，因为当下比特币还没有去走到相对廉价的筹码，我们要做日内行情，就选择性在上方 0.618 或者我们上方这2个位置去考虑做空。因为现在整个行情还没有去走到，仍然保持在109600这个位置，现在我们就需要去等待它去走出这一个结构，或者走出多根的一个上涨无力 K 线，那么这个位置我们才去选择当下的一个空头博弈。没有去给到的时候，切记在这一带不乱做任何的行情。那这是针对于近期的一个比特币。那我们看到 SL， 这之前我是在公开频道当中给大家去讲到过。首先我们关注就是 SL 的整个日线节奏，日线结构当中跌破了我们225到217，那现在上方可能就会成为我们明显的强压。之前行情一直在上涨到 0.618 这位置都是有主力进行向下回撤，但是当时是一波多头的情绪，当这一波多头情绪被去跌破，也就是现在日内的一个楔形跌破过后，行情就会再次进行下移。那么当下移的过程当中，之前也是给大家去强调过，首先我们就关注200到195的支撑，在整个 SL 昨天是跌到了191的一个低点过后，再次有明显的反弹，但是在这个位置它给不到太大的一个反弹效应。那如果我们近期想要去关注整个 SL 的做多，那首先我们还是去关注在186到183，也就是在1倍通道这区间会不会有明显的企稳以及反弹。而且如果这一波行情我们可以看到 SL 从下方95美金每一次都来到趋势线这附近有明显的回踩确认，那当下我们175美金也是我们需要去关注的一个重点区间。行情既然已经有给到这一带区间，我们可以做一个入场的博弈，包括下方 0.382 的一个支撑。之前我给大家去讲到过，我在162美金的时候去尝试了 SL 做多，当然这一部分减仓最高点是吃到20倍的利润，都是尝试减仓，目前仓位仅仅是只有一个蚂蚁仓在此进行交易。但是如果接下来行情有给到这2个区间的话，我会考虑在这一笔订单中进行加仓的一个节奏。所以近期针对 SL 本身属于在一个明显的强势，只是这一波行情被比特币所带动进行下跌，但是下方关键支撑就是我们需要去看到的这几个位置，这3个位置一旦去给到，我们就要去考虑未来的一个博弈。哪怕它行情再次下跌，但是在这一波行情中 SL 还没有去走到位，每一次给到深度的回调反而是我们最佳的入场时机。那看到近期 ADA 昨天我是在视频当中给大家去讲到过，首先我们就关注通道线这一带能否去确认支撑。那昨天收线是跌破通道线，那日线级别当中再次去回踩 0.764， 那这一个位置本身是可以再次博弈，因为毕竟从我们整个箱体震荡过程中来到下方支撑的一个区间 0.76， 我们去做一个多头博弈，即使不能吃到太多的利润，但是在这个位置做多肯定会有利润入账。所以现在我们就关注行情既然已经来跌破通道，那下方 0.69 这个位置才会是我们去关注未来的一个重要区间。这一带是给到我们有筹码进入的时候，这一带我们是可以去做一个博弈的入场。包括可以看到整个 ADA 到现在来讲持续日线当中走一个箱体的一个震荡以及吸筹，什么时候去突破1美金，什么时候去突破上方高点，那整个吸筹期才会去结束。也就这一波行情从我们之前到现在
行情都已经经历了321天下方的一个吸筹震荡区，都没有进行强势突破，那也就是现在再次去走一个回踩低点，这个位置我们仍然是有机会可以考虑现货的进场。包括这一波行情1.3美金过后下跌到0.5美金这一带都没有去跌破，那未来行情会被上演以太币的节奏持续跌破给到我们下方行情的起涨点，或者连起涨点的去跌破才会给到我们上涨，当然现在是没有去看到这个节奏，如果有给到，那下方无论是在识别通道 0.65 以及到我们 0.69 以及到 0.7 这一带位置本身也是属于在一个不错的一个筹码区间。那么针对于今天的话，整个日线行情就暂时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以上仅个人观点，如果大家有什么想要去了解的币种，都可以在评论区以及私信与我取得联系。那我们今天晚间不见不散。